与此同时，在森林的另一边，琼斯救助了一个独自行走的男人，他看上去非常狼狈，双手也被冻得僵硬，脸上还有一些红色斑点。男人声称是过敏导致。令人尴尬的是，男人进屋后一直不停地打嗝放屁，肚子也比常人的大出许多。虽然如此，琼斯两人还是好心地收留了他，并安排他在房间里休息。关上房门后，他们赶紧打开大门出去呼吸新鲜空气。刚才男人的一番轰炸，让整个房屋充斥着奇怪的味道。这个林中木屋是他们4个发小的聚会之地。成年后，大家都忙于各自的工作，但他们每隔几年就会回到这里，享受友情的时光。今天一早，比特和亨利去森林外采购物品，两人正在赶回来的路上。木屋这边就只剩下琼斯